好，来稍微往左边转一点，我们来拍侧面照。两个人最大的感受，到底该如何计算？数学家的浪漫，让白兔送一半，我可以藏一笔到一半，为什么你不买单 ？Oh baby, can't you please just tell me that I'm the reason you can't sleep at night? So don't leave me hanging here.We can't waste no more time。左耳听不太到，所以我刚刚转过去听了一下，这是音响的部分。我发现你的声音是很美好的，就是让我听起来我会觉得很像在旅游。谢谢。听了让我觉得你很甜美，就是在甜美里面就是让人家很喜欢的那种。就是有节奏感，因为我觉得你们两个都创作，我觉得太厉害了。而特别是你要清唱，我觉得清唱是不太容易的，你需要抓你的节奏感。我相信你的底子应该是蛮好的，所以你刚的节奏感跟你的声音都是发挥得很好。谢谢。如果有音乐，我相信会更好。对，谢谢。我在这方面，如果要跟你搭档啊，或者是唱 duet 对唱的话呢？怎么办？你看他都很疼爱两位啊，所以他不想要特别选一个出来。因为我觉得这次会有一点会打击到，可是我觉得选任何一个人不是你的唱歌的好还是坏，我觉得可能是如果合作起来会可能有一些火花，搞不好可以创造出一个不一样的感觉。对，我觉得应该是 Holy。哦，真的？哎，为什么会选他？Okay. 因为我刚听到的声音有点 bossa nova 的感觉、然后我的声音是很有爆发力的、但是我也很想要学习这样子的、很轻的感觉，所以我希望如果有合作机会可以跟这种感觉是混搭的。